制作这道菠菜海鲜银耳羹所需要的食材有：菠菜1把、虾仁100公克、鱼肉100公克、豆腐皮1张、银耳适量、葱1根、青蒜适量、鸡高汤500cc、太白粉少许。调味料则有盐适量、水果醇3大匙、胡椒粉适量。邱老师你好，师傅好，大家好。邱老师，每次一到季节换的时候，就有人感觉不舒服，对不对？就是可能因为一下子变化会太大的时候，我们人体跟不上，所以就可能你到了冬天的时候，你会手脚冰冷，可是一到了就是夏天转秋天的时候，又会口干舌燥，有这样的现象出来。OK， 你像我们办公室有个同事，哎，最近这几天突然之间就不停的打哈欠，咔咔，然后他就说好像是呼吸道有一点点不太舒服。对。会干，然后会干的时候，你就特别的一有东西哈，比如说你可能有一个尘螨，或者是打个比方说我们在喷头发那个，是也会刺激到你的鼻黏膜。对，所以老师一再告诉我们，其实秋天就是一个养肺的时候，对不对？我们要把呼吸道整个够厚，是这样子，身体才会健康。对，要吃一些滋润的一些食材，可以让我们的除了就是呼吸道以外，也有养血的功效的。是哪些食材是属于那种比较滋润、比较适合这个时候来吃呢？像莲藕啦，还有白木耳啦，还有像秋葵啦、山药啦，只要是白色的食材，然后比较滋润。那如果是动物性的话，就是鸭肉会比较好，对滋阴的效果会比较好。所以很多人会觉得鸭肉反而有点毒，他都不太敢碰，除非请客的时候吃一个什么烤鸭。对，其实鸭肉在秋天的时候，像冬天，你看大家在那个姜母鸭，因为姜母很燥，那鸭肉刚好就是滋阴，可以平衡一下。那如果是以一般的食材来讲，像那个黄豆、豆腐之类的，也很适合这个秋天。所以今天老师就拿了这样子的白木耳，对不对？是。菠菜是现在的这个季节吗？菠菜其实我们是露营嘛，我们到在播的时候，大概菠菜就出来了。哦，所以呢，秋天的中尾菠菜就开始陆续上市了。对，而且那时候的菠菜会很漂亮、很嫩，就是小小的嫩芽这样的，其实还蛮好吃的。那菠菜呢，其实就是一个养血养胃的其实它基本上来讲，你会便秘的人吃菠菜非常好。哦，对，那贫血的人吃菠菜也很好。但是呢，就是怕它的一个草酸比较多，所以如果说你有痛风的人，你就是先把它汆烫，汆烫过以后再来煮。借由汆烫，然后那个多余的水里面就可以把菠菜有一点点下那样子草酸给它代谢掉。是，所以就算做羹汤，如果把它稍微走一下水，说不定那个汤里面喝了以后就不会有那么多毛病。对不对？但是一般如果你没有这样的问题就没关系。是。来，我们来整理一下食材，做一下今天这个羹汤。我今天就是做的就是比较，可能你平常不会有想象到说这样子可以做成一个羹汤的。我把菠菜然后跟白木耳来做成一个羹汤。那我利用白木耳把它煮的比较久一点，它白木耳煮到那个熊都出来了，那其实又有胶原蛋白，所以你的皮肤就比较好一点。所以它润肤效果，其实我们今天是润肤效果。其实这一道你会把白木耳把它煮到咻，对，一反常态哦。是啊，因为平常那些食材你比较在乎的是口感，比如说山药啦这些东西，你平常都比较晚加，希望它能够吃到一些脆。但是今天不是，我今天呢要把白木耳呢，其实这白木耳我们买回来白木耳一定要记得大量的水去浸泡，泡好了以后要清洗过2次，是2次以后呢，我们再是汆烫过1次，汆烫过1次以后你再来煮，不论是你这个是新鲜的吗？这不是，这个是发的，我把它发到很像新鲜的，对不对？真的，因为你发的好大。对，我跟你说，这个白木耳很多人就是不管白木耳、黑木耳，很多人就是一个坏习惯，他们会觉得说修会它紧，就热水就进去了。其实热水进去，你那个白木耳跟黑木耳整个就细起来，就像我们泡香菇，你就是要冷水开始让它花。你如果一热的水下去的话，它整个就是会锁住了，所以就张不开。哇，你这样充分的泡开剪，所以我刚才还会说，你这是不是新鲜的？因为外面卖的一盒一盒新鲜的，也差不多就长这样子。对呀，所以我花木耳的功夫很好。好，那反正你也没事做嘛，那就交给你的重大任务来，我们用易拉罐把它打碎。来，这是最轻松的嘞。是，拉木耳简单，对不对？拉木耳简单，好。泡发了以后啊，记得你这个白木耳有一些这样子的蒂头，它有这样子黄的地方，记得我们要把它剪掉。对啊。好，那我把这个葱蒜就切一切。
就好了吧？哎，粗粗的就好了，对不对？对对，它已经很容易就烂掉了，然后呢，加上我们这样子拉一拉，哎，就把它整个有没有拉成像这样子碎的，到时候放到羹汤里面，一下子加热，哎，立刻就可以化掉了。是好，那我现在呢，我先把这个呢葱跟这个青蒜是好，那就把它稍微的切一下。那我要先爆香一下，我要先把白木耳去煮。先煮白木耳。对，是我要先煮白木耳。所以借由这样子的葱蒜来煮白木耳。是油。好。今天这个因为是菠菜，所以它比较吃油，所以我们顶一下呢，可以你喜欢的话可以加一点点那个香油下去。是。好，你看我是把那个白色的部分呢拿下来爆哈。是，葱白啦，蒜白啦，用这些部分来当爆香的材料。好，这就很简单，我把它爆好了以后呢，来这个白木耳下来，然后高汤，自己高汤，自己熬的是高汤哦。是。好，荡一下。好，不然很可惜。对，够了 ，OK。就把里面剩下的一些白木耳转一转，就是都可以充分利用了。是。好，那我现在就让它滚哈。它在滚的过程当中，我们就可以来切其他的了哦。像我自己啊，我很喜欢把白木耳煮到非常的一个晶莹剔透，然后软烂，真的就是你咬起来会堪吃哦。这样子呢，其实它的一个胶原蛋白整个释放出来，你比较容易会吸收。是，好，应该够了，待会儿撒在上面会比较香。好的。好，再来就是把菠菜。菠菜我们把它切很细很细。对。其实哈，很多人就是说去做那个菠菜的一个翡翠，就把它打一打，然后跟蛋白去炸过，炸过以后你再来水洗，养分都不见了，就是漂亮。好，那其实我觉得这样子吃会比较健康一点。是。而且现在的菜很贵，你也不要这样浪费。对。好，可是啊，你像这里面有些草酸这样子的一些成分，是很多人最近身体里面各个不同的器官会有一些结石的状况。对，你像这样子的那种东西吃了以后，会不会增加身体结石的情况？其实啊，像很多人会以为说我把牛奶，不是豆腐跟这个菠菜加在一起就会变结石，对不对？可是它们的结合是在胃，它不是在那个，它这个就会结石的体质，就是像这些含草酸的东西，你尽量少吃一点，或者是水喝多一点，它是会借由那个代谢把它代谢掉。那有一些代谢比较异常的人，就很容易会结石。那并不是它跟豆腐加在一起的，错不在它跟豆腐的结合。对，就是你吃的食物，比如说像我们会建议菠菜用烫的，还有呢像芦笋你也是用烫的，很多青菜呢你就是烫过以后再来炒，会比较好一点。其实一些营养师哈，就是像一些比较有名的营养师，也常常出来就是澄清这个事情啊。可是大家都还是会以讹传讹，就说哎呀，菠菜跟豆腐加在一起会怎么样？其实你吃菠菜跟牛奶加在一起的话，就是顶多就是你的钙质没办法吸收，因为它会借由草酸钙会把这个钙质呢，草酸把钙质就是变成草酸钙，就是排掉，那你就多吃了这个钙而已啊。可能长期这样吃会缺钙啦。所以还是分开。你摄取了那么多种东西，也不是只有单一的。你说缺钙，光靠这一个缺钙，我才不相信。对，所以比如说我们今天这一餐里面，我有炒菠菜，那我可能呢就是布拉提就不要吃嘛，因为布拉提的钙质很多，对不对哈？可能就是浪费掉了。可是如果说我得被假喝起来口腹之欲，那没关系，但是它的蛋白质你还是吸收到啊。是。OK。好，就是让它这个火也不需要很小的，给它煮到那个。这边看无啦，哎对，爱的是被会看无啊。像咱哈，我们把它这样子打细细的，真的吃起来那个口感有一点像燕窝哈。好，那这边呢，这个虾仁呢，就是你看这是没有泡药的虾仁，它就是波波。那你泡了药，它就像蚕宝宝，就长很大哈。那我回家只要把它擦干，然后呢，用一点点蛋白，一点盐巴，一点点蛋白，一点点的太白粉上一下，抓一抓，对，抓一抓就可以了哈。那我们还是把它切断好了，还是要整只羹，对不对？对，是小丁。是，对。那我今天有带多一点了，因为这种虾仁真的你们在外面不容易买到。为什么？
非常排挤哎，不是，因为这一种虾仁真的是比较贵，而且呢，你看它的卖相真的。我回去哈，我下一次再打电话跟你讲。好，我要去看一下我的单子写的是什么。那它来完全是就是整个把冰块包在这个虾上面的，所以一斤的虾大概就是退完冰的时候就剩下12两左右。哎，对，因为它是包冰的哈。对。那所以它到底划算不划算？还是我买了以后就站在那个柜冷冻柜旁边，等它的冰退了以后再去称？不可能啦，它整个就是已经包好冰，一袋一袋的让你这样带走。那它退完冰的时候，因为它没有药，所以一堆塌塌的。那我们一开始用的时候，我们师傅都不习惯，就说啊，这个黑呀哈，按那看起来就是觉得卖相很好。但是你煮起来的时候，你跟那个卖相很好的一起去吃的话，你就知道这个是有虾的风味，有甜味，那个完全是没有味道的哈。那这一种呢，就是为什么它要包冰？因为它不容易保存。那个因为有加了一些药，即使说我在常温3、4个小时，它也不会坏。这豆皮也是，就是尽量就是去买那个灰基改的。好，那非基因改良，对不对？对，那其实价钱会有差一点的，但是呢，我个人的理念就是价较好诶，价较少诶。可是这个东西啊，我真的不太相信。他说他非基改，我就怎么相信他非基改？其实你可以看到他店里面在卖的那些豆子，有的他会连豆子一起卖。对。然后我觉得经营者的态度是，是不是？然后现在光靠包装上的说明，已经不准了，就是不是？是，就不准了。是，而且我跟你讲哈，一件很好笑的事，我自己啊，我都觉得很对不起这个老板，因为有一次我就跟他买的豆浆，我第一次跟他买豆浆的时候，因为他的豆浆很浓，但是呢一点都不香，然后我就说老板你会不会砸掉你的招牌？你的豆腐其实都还不错哦，那也都要冰，真的不冰3天就坏掉。是，那为什么你的豆浆会这么浓，但是都不香呢？他说这个真的是纯豆子去磨，但是他没有，他把它磨到很细，那个渣渣是没有过滤掉。可是我说为什么都没有豆香味呢？后来才知道，我们看了一些专题的一个报道，就是到南部有在种那个黄豆的，是真正的有机黄豆煮出来的豆子跟那个我们进口的那种基因改良的豆子，它的风味真的比不上那个基因改良的豆子，它那个又香又浓，但是呢，你真正的有机的黄豆不香。哦，对，好奇怪哈，所以原本就是这样子的感觉。对对对，所以我就又跑了一趟，说老板不好意思啊，误会你了，也误会师傅了这样子。对，因为我看过2篇这样子的报道。是。好，那我还要一点水，因为我把这个水大概煮的有一点太少了。你看现在都变奶汤了。对 ，OK， 好，可以。好，那我现在呢，其实这些材料我都可以放进来了哈，我就把它勾芡一下。好，要勾一点点芡。对，薄薄的芡。其实我们节目里面曾经试过哈，你把豆腐放到冷冻库里面去，是，它会变成这个冻豆腐，对，对不对？对，它借由里面冰晶的这个结构会变冻豆腐。对，那你把这个豆浆拿去冷冻库冰，会怎么样？分离啊，对不对？对啊。分离了以后，拿那样子冷冻库冰过的豆浆，来煮汤。很好喝，很好喝，对，很好喝，很好喝，对，因为呢，它里面的一些蛋白质分离了，所以呢，那整个豆浆就会变成是有很多小片颗粒豆皮在里头，对，完了以后，你的汤。只要你不是说拿什么味精啦，拿什么鸡粉去调味，它是个鸡汤。我告诉你，那一片一片小的豆皮会在里面让整个汤变得，哎呀，好喝10倍啊！对，其实像我们一般在包那个就是那个虎皮卷，是那个头头尾尾，或者是你接触空气都会脆掉，是那个千万不要丢。那你煮汤的时候丢进去，把它煮到化掉，就跟你讲的那样啊，好香哦，好香啊，好香，真的很香。好，那好。当水再次滚起的时候呢，菠菜切成末的菠菜就可以下进来了。好，那我先调味。好，盐巴。盐。对。这个好
我们在吃羹汤的时候哈，那都会加醋，对不对？哈，好，这个是醋还是什么？这是导游嘞。导游，这醇，我们加这个好的醇，就是其实，在秋天的时候，记得要喝一点酸的东西。哦，秋天要喝酸。对，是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我们秋天都会很干燥。其实我们如果说我们的唾液是最好的消化的东西，那进到胃里面也可以滋养我们的胃阴啊。那我们如果说吃一些酸的东西，你的口水就会很多，所以才有这个或者是你含一颗梅子，那你的唾液就会很多。好，饭后吃一点点梅子，让自己能够生津止渴。对，但是现在梅子要记得就是买那个没有添加的东西的哈。好，现在大家找就找没有添加的，问题是谁才是没有添加的，这就是问题了，对不对？真的有一点困难，对不对？好，这个呢，浓稠度就是看大家的一个喜欢。我们只要让它稍微的有一点点薄芡就好，就可以了。因为本身里面已经有了这个白木耳在里面起了一些看根的效果。对，其实我们在勾芡的时候，你的火千万不要关小啊，要大火起来的芡会比较漂亮。是。然后呢，我现在就可以熄火了哈。熄火以后呢，我给我一点香油好了。好。这里面好像真的没什么油脂啊。对。刚开始爆香的时候，那么一点点油。是。好，那我们要吃的时候，你就是记得就是要把那个醇跟那个胡椒也可以就加进来，因为那个醇呢，其实醋的东西哈，酸味的东西不能去煮，你煮了就挥发掉了。淋吃再加，是，对不对？而且风味会比较好。就跟有些人做那个什么马祖乌醋面啦，或者什么台式乌醋面，它都是把那个乌醋放在碗底，然后等到面或者是羹汤盛进去的时候，借由那个热气去把那个香气给它冲上来。是，再给它一点葱在上面哈，因为这个生的葱跟蒜跟我们煮过的，它的风味绝对不一样。好，要吃的时候就加一点下来，淋一点点的醇。好，胡椒粉有没有加？胡椒粉你现在加还是要吃的时候加？现在直接好，来直接加哈，再加上少许的胡椒粉。好 ，OK， 来，它又是个饭，又是个汤，好喝的海鲜羹上桌。